曼森，辛苦。我们今天来到的是大安森林公园露天音乐台。大家有没有觉得这个地方很熟悉呢？正声广播公司每一年都会在大安森林公园露天音乐台举办演唱会。那我们今年2018年的大安森林公园演唱会即将要在5月19号星期六下午3点半与大家来见面喽！也希望大家当天一定抽空，3点半之前赶快来这边占位置。有没有看到这边位置都是属于大家的？赶快找一个好位置坐下来，把他们做好做满。对，5月19号下午3点半，我们不见不散。那当然，我们在大安森林公园除了可以听演唱会之外，还能够做什么事呢？今天我们3位就要带大家一起去看看 ，Let's go！ 嗨，欢迎收看《姗姗来迟》，我是姗姗，我是曼森。少一个。他是静普。静普好像有变瘦哦。对啊，而且变得比较小一点了。他最近可能有运动，有差。他早上跟你一起去慢跑，对不对？他跟在我后面跑。所以大家应该有发现，静普真的变非常瘦。是啊，静普，跟大家打个招呼吧。好，我们今天姗姗来迟，一开始的时候大家应该有看到这个 VCR，是我们特别到大安森林公园拍摄的。是。那今天就是要跟大家分享这么棒的一个活动，什么活动？听见梦想的声音，原声在线演唱会是吧？对，就在这个礼拜六下午3点半。那我们一开始先跟大家分享，我们会在当天所抽的这个奖品。当天哦，5月19号当天哦，不是现在哦。先再次的声明，不是现在，但是我们现在先让大家批乓一下。批乓吧，对。首先是这个，这个是吹风机吧？哇，水离子吹风机，好棒哦！有人想要吗？有，5月19号要来哦。先看一下大家有没有人想要。如果没有人想要的话，我们这奖品应该要收回去，对不对？对。因为感觉，好，再来是什么？再来是我们的蓝牙麦克风。哇！这可以边播歌然后边自己唱，你在捷运上面也可以唱，会吵人家而已。你也可以在家自己唱。对。这个应该是很多妈妈都会喜欢的。对啊。我跟你讲，你知道我们这3位里面谁最喜欢吗？我觉得应该是静普，对不对？你要麦克风？那你当天要去啊？你当天一定要到哦。是啊。而且我们当天除了在现场可以听到很多歌手、知名歌手唱歌之外，其实我们那个抽奖方式就是只要有参加就有机会可以拿到。那我抽到这，我可不可以上台跟歌手一起唱？可以吧，应该是可以吧，但是也要看你的歌喉好不好。是。好，我们当天会有哪些歌手啊？要不要先跟大家介绍一下？当天的歌手吗？还蛮多的当天的歌手有我们北原山猫、李明德、易凡，然后卢学瑞、新势力。汪新势力，然后还有什么？还有非常重要的。静普讲个话，你不能只站在那边啊。静普还有谁？还有你们2个。还有我们2个我们2个也要上台唱。我们3个都会上台，所以想要听到我们3位主持人唱歌的朋友，在5月19号当天记得一定要来大安森林公园。好，我们这次其实很特别的一点是，我们有邀请到南投县的地利国小，还有台东县的永安国小，带来特别的表演，是不是？对，他们会唱他们原住民的歌曲。所以我们这一次的这个主题，其实应该大家也感觉得出来吧？原声再现，就是希望可以让更多的朋友可以听到我们原住民的歌声，还有文化。希望大家一定要来。好，我们刚才的礼物部分呢，分享了2项，对不对？对，还有一个大奖，是不是？还有一个大奖这个用搬的，麻烦一下我们的曼森。这个，小心小心，有点分量这个是空气清净机吗？对啊，有人要吗？有人要吗？哇，天哪！我有好多网友都也说想要真的很沉天哪！这是空气清净机。哇塞！这一台这是，而且其实你看现在我们空气这么的，空气的这么糟糕，家里就是要放一台这个，让自己在家里。如果是过敏的朋友，应该更需要。对啊。这可以开吗？应该不行啊，它粘起来。好，我们当天再开给大家看。我看一下，有很多人都说要我看一下哦。现在跟网友们打声招呼，蔡雅君她说她要，然后富美说她有帮我们今天的直播分享了，谢谢富美，谢谢。小婉，谢谢。
然后有人问说面具人是谁？面具人就是我们的静普啊。他不是面具人，他是我们的静普。他是静普啊，看不他是静普出来吗？哎，静普，看一下镜头啊，静静普普。跟大家打声招呼。静普。战友雅君，很棒。战友雅君，还有看一下还有谁？还有那个我们的朔风，嗨，朔风5月19号记得要到大安森林公园哦，因为我们有演唱会要等着大家。然后有很多人说也想要礼物，好，这些礼物呢，我们将会在当天的下午，只要你有来参加，就有机会可以获得。5月19号，对，5月19号下午3点半。下午3点半。那我们今天的直播，其实只要分享出去，还有待会我们最重要的一个活动。我们刚才有看到我们在大安森林公园做体操，对不对？所以呢，我们今天就要来看一下我们到底在里面做了什么的活动。我们特地走访大安森林公园，然后呢，我们去观察大家都会在公园当中做了哪些事情。所以我们今天要请网友们一起来跟我们猜猜看，我们3位。曼森、我33还有金普，我们到大安森林公园做了哪些事情吧？我们现在是要先进一段 VCR， 先让大家看一下哦。我们要先猜是不是？哦，先猜啊！天哪，好哦。我们先让大家来猜。第一个是你的。对，但是我先跟大家讲一下规则好了。今天的规则非常有趣，就是我们会将我们当天这个活动的照片分成9宫格。那9宫格，请大家开始从一角一角开始慢慢猜。这到底是在大安森林公园的哪个角落做了什么事情？如果大家猜错的话呢，我们的曼森就会走我们的健康步道，让大家看一下。我们今天有特地的为曼森来准备健康步道，他最近身体有点虚哦。不，我都有在运动的哦。所以如果大家已经想要让看曼森走健康步道的话，就猜错没有关系，不行我不会怪你的。上个礼拜那个谁啊，我的好战友，帮我猜对一下好不好？好，我们今天先让大家看看。好，那我们先来看一下，我们要从这个画面开始让大家猜你在干嘛吗？对，这样会不会太小？你要不要拿前面一点给大家？那我还要那个手这样是不是？对。来给大家看一下哦。好，现在大家都已经可以开始猜了，在下面留言，然后我会边看。你看一下他在干嘛嘛，对不对？他的脸还有他的嘴巴，对不对？看一下，拜托帮我答对哦。我有看到那个我上次的那个战友林怡，嗨，赶快一起来猜猜看。然后有人说静普瘦身成功，对他真的很瘦。金普说曼森他怕痛，不要啊！这真的还蛮痛的，真是好战友。我们大安森林公园能够做的事情其实非常多。对啊，所以你会在里面做什么呢？像我的话，我应该会去那边散散步。散步，我觉得那边刚好树也蛮多的啦，在里面真的就好像在森林里面一样。所以你会去那边做什么事？我会去那边那边好像有点热。我去那边的话，应该会去运动。对，我觉得那边空地蛮多的，所以可以在那边做点外单功啊、太极啊等等的，我觉得都还不错。还不错，好，曼森紧张的时刻来了，因为已经有网友开始在回复了。首先我们来看到第一个回复是只看到33，错，才。不对啦，他只说只看到33。天哪，拜托猜一点。好，再来第二个是 Ryan 说吃凤梨。对啦，我可以坐下来吗？吃凤梨没有错，但是他没有讲到我做了什么事啊。这个活动整体是在做什么？他只有讲到其中。天哪，这太难了吧？你可不可以再？这不算。你可不可以再提示他们？然后呢？嗨，还有富美说吃东西，错。你不是在吃东西，不然你在干嘛？我们是这项活动，这个活动有什么样活动会吃到东西？继续。有人说吃冰。Kimi 说吃冰，吃东西可以先省一下，是错的，对不对？好，吃东西的什么活动？哦，再来看第2张，我们来再看第2张，来让大家看一下。我现在脚好痛。你先把它贴上去。好，我先贴上去。好，我现在在第2张的提示是这个，这有提示跟没提示其实一样啊。别这样，我开始冒汗了，别这样。那我们现在先快速让大家看第3个，一样。金普看得到吗？金普看得到。聚餐很棒，聚餐没关系，我们再继续让大家来猜一下。好，来，我要第4张吗？对，在第4张，因为刚刚都是树。
红白拖有红白拖耶！你会带红白拖去大安森林公园干嘛呢？游泳。游泳。我们下一张了好不好？下一张了吗？我们看到了曼森脸已经开始慢慢在，我已经有点在抖了。这个有了吧？这个有了吧？看一下这是什么？这是帆布吗？帆布。有人猜说放风筝。哦天哪，帆布放风筝吗？不对吧？它在草地上哦。哦，有人说种树。你为什么会铺个帆布在那边种树呢？好像也蛮合理的。这个是什么？草地耶。草地。哦，有了。遛狗吗？有人说雅君说睡觉啦，睡觉玩沙。小飞说拉筋瑜伽。还真的有沙坑，但不是玩沙啦。我觉得其实从这一集就可以看出我们姗姗来迟的这个观众朋友到底是天使网友还是恶魔网友，就是看这一集。好了，我们先来给大家一点大提示好不好？看到哈。这样应该很明显了吧？天哪，就是游泳啊。你是恶魔主持人吗？好啦，其实我好像慢慢看出有些朋友有猜到了。这个，看一下，这是什么呢？珊珊的衣服啊，还有什么？好像什么姿势，然后在草地上干嘛？瑜伽。拜托你不会特地去那边做瑜伽吧？会啊。会啊，好吧。应该蛮多人都在这边哦。林怡说滑草。那边是一个大斜坡，没错。说什么？大家很照顾曼森的健康，对我觉得我流汗了，谢谢各位。我们来看下一张了啦，这张应该已经很公布答案了，对吧？知道了吧？有了，大家就说你不会带饼干去滑草吧？你不会带饼干去游泳吧？好，有网友猜到了啦，我们可以请曼森先坐下了。好的。有点痛。最后一块。好。有人说遛狗，有野餐啊。美华说运动，我们已经答案出来了，我们就不要再整曼森了。我们答案就是我们来给野餐，观众朋友看一下，就是我们的野餐。好，稍等我一下。其实穿红白拖去野餐也是蛮合理的一件事，对不对？其实我觉得就蛮清闲的啊。对啊，你不会穿什么靴子，还特地去那边野餐，好麻烦哦。真的还要那边脱鞋子。对啊，别人都先闻到你的味道。金普，你会穿蓝白拖去野餐吗？不会，你的赤脚很棒，不愧是静普。天哪，好有创意哦！真的，你是大自然男孩呢。真的好阳光哦。静普真的很棒，就是我们赤脚或者是穿拖鞋去野餐都是很不错的。而且我觉得这草皮其实也蛮好踩的啊。它没有就是像都市那个水泥感，就感觉冰冷的感觉。对，所以我们第一个项目是去大安森林野餐，大家猜到了吗？我们今天是不是也要让大家看一下我们当天去现场的状况？好啊。先来进一段 VCR， 请看。看了这么多的活动，我觉得在大安森林公园最适合做的一件事情就是这个了。我们首先先来选一个相当平坦的草地。今天呢有带了一些我野餐的工具，确定它是你的吗？这是跟我的姑妈借的。然后呢，我们现在就可以上来我的野餐垫上了。觉得来大安森林公园也很适合野餐哦。在进来的时候，我一定要先说，你的姑妈一定很正。我姑妈超正的，我觉得，而且很年轻。我觉得可以摆出这一地的这个设备，我觉得超赞，很棒，对不对？对。而且我真的要跟大家分享是，因为呢，我们当天去野餐之后，然后我有将这个我野餐的东西就拍张照放上我的脸书。我真的有同学来问我说：“珊，你那些东西是去哪里买的？”他也很想要。你的姑妈真有眼光呢。对，所以现在真的不管是在大卖场，想认识你姑妈，静普这样对吗？这样对吗？
你确定这样可以？可以，好吧，那有机会啊，大家都在同一个地方，有机会。是员工福利好不好？认识我姑妈。我们先回到我们刚才主题，我们刚刚就是去野餐，虽然说我摆了很多，就是你知道很奔放的一些动作啊，是很自然啊。对，这因为很舒服，当天天气啊，还有整个环境会让人很放松，所以大家如果有空的话，也可以到大安森林公园野餐。哦，好，我们接下来要到我们第二个要让大家猜的选项。我们第二个就是我们的静浦，它到底在大安森林公园做什么呢？那我们是不是要换静浦来踩啊？没有吗？没有吗？静浦，你好不容易光脚，我们是不是要让你来试试看这个力道？静浦说就让你来这样子。好吧。你看静浦今天已经很瘦弱了，不要再弄他了。好了，那我们赶快来猜好不好？好，其实我刚才有看到一些就是网友们的回应，我有点小小的受伤。怎样？好 gay 拜。有人说拍的真好，对，谢谢。Ellen 说野餐，对，欢迎大家5月19号也可以去野餐哦。好，我们再来第二个是来猜静浦当天在大安森林公园去做了什么样的活动。现在让大家看第一张，这谁看得出来啦？这是什么啊？这个如果猜游泳的话，我觉得还有可能。这个是水，这边是水吧？这是湖畔的水。对，湖畔的水。哦，我知道了。湖畔可以干嘛？划船。划船，你们好像不太能划船。跳水。跳水的话。跳湖。跳湖，不要跳，不要跳，这水其实有点。不能跳湖哦。好，在这个第二张。第二张。第二张可以看到什么？这第二张看不清楚，你要拿。好，我拿近一点。会痛。第二张其实上面你有没有看到？这应该是卫生纸吗？树上谁会在树上丢那么大坨的卫生纸？哦，这感觉比较像动物动物？对啊，白色的动物。那我们来看，我们来看第三张。这个你放这根本就是想要让我踩的嘛？你这样谁猜得出来？好，你慢一点，我先看大家说什么。有人说看书，也有机会是在湖畔看书的，但是是错的。来，请两脚踩在我们的健康步道上。想一下，天空跟什么有关系？然后还有动物啊。天空现在的那个。等一下，我先踩稳，好，有人说划龙舟。在湖畔划龙舟合理啊，合理，但是是错的。龙舟塞不下，好不好？林怡说钓鱼。有可能可是里面应该不能钓鱼吧？里面应该禁止钓鱼。大安森林公园好像不能钓鱼对啊，里面禁止钓鱼。请大家要这个就是想的这个方向是要是正当合理的，对，合理的。所以划龙舟应该也不行。划龙舟应该是不行。好，第三个，等一下我们这边看一下那个这静浦的头，你看他在干嘛？我们看看，他在干嘛？好像可以看出这个是什么东西啊？有提示，等一下我们来看一下静浦有提示喽。静浦说：“我爱什么？”女生呢？姑妈，你爱姑妈？好吧。我们的贾静浦好像有笑出声音来。好，我们再来看下一个，这个好像是他装他器具的背包，什么器具呢？登山，去登山。大安森林公园有。大家赶快救我好不好？赶快猜出这是什么东西。有人说赏鸟，小婉说赏鸟。赏鸟。对，赏鸟。所以是赏鸟吗？不是，是错的。不是赏鸟，不然是什么？然后 Lilian 说小鸟，对，可是他去做了什么事情呢？什么事情呢？如果这些不是赏鸟，它还会是什么呢？我们再来看一下。抓鸟啊。好，这是什么？大楼。一放说赏鸟，错的。好，我们再请曼森继续踩着。这后背包。欣赏白鹭鸶，可是这也是赏鸟啊，不是。Ryan 说戏水，这应该是来闹的。好，我们再来看，为什么都是他的背包啦？这样是要猜什么？有人说赏飞鸟，有天有水，哇，对，诗词不是错的啊，不是。这个如果不是赏，我们现在还在他的背包跟他。慢一点，这个动作，这是最后一张了，天啊！动作很熟悉。好了，我们来看一下，是不是快要看到一些蛛丝马迹？这是在。这是在干嘛？旁边这应该是鸟没错啦，但这不是赏鸟，不然是什么？这是静浦啊。对啊，这是静浦。好，最后一张其实就是这样。好啦，其实有人发现了，其实就是鸟类摄影。到大安森林公园呢，我们也可以从事鸟类摄影，而且我们当天到现场真的还蛮多大哥啊，还有我有看到很多大姐也拿着那个大炮，有没有射？就架在那边，对不对？对，然后这样子拍，
好厉害哦！哎，其实里面有超多种鸟类。我记得在网络上面记载是10几种啦，过去听说还有更多。其实我看那个树上，我觉得应该不止10几种，超多满满的，而且那边都是鸟叫声，然后夸张。还有看到鸟在抓鱼吧？我们那一天我们有看到鸟在抓鱼，所以去到大安森林公园，对，淑芬说的对，他说可以观察自然生态，所以5月19号也欢迎大家可以到大安森林公园来观察一下我们这些鸟类还有自然生态，更重要是下午3点半我们的演唱会活动。是的，哎，静普，你对你的活动呢？我想拍你的，我的姑妈哦。好。好，我们现在先来看一下我们当天现场的状况，请进 VCR。我看到这个单杠，虽然旁边呢是我们的儿童戏区，但是这边呢是一个不错的运动的地方。哎，你多久没有吊单杠？我拜托，我觉得自从当了兵都没吊过了，来吊一下。单杠没拉上去啊！我发现静普了，我们来看看他在干嘛。你在干嘛？我要拍鸟啊！拍鸟，哎，好多哦！大安森林公园，其实你不知道，它还有好几十种鸟，你看这边都有写。黄头鹭、夜鹭，还有白头翁，哎。这一只夜鹭应该就是那一只吧？哦，就是站在那边不动的，里面有一只，很像在思考人生的那只鸟。完全不能想象，这里竟然是在台北的都会区，可以看到这么多鸟类。这里也是有很多一些赏鸟的人，如果没有时间去一些比较深山的地方，可能就会来这边拍，觉得算蛮难得的。哎，我们真的要好好珍惜一下现在拥有这些大自然环境，也要珍惜一下可以来大安森林公园参加任何活动的机会。对，没有错，所以记得演唱会要来哦。哇塞，赏鸟哎！我不知道为什么我今天看到这 VCR 里面的我，就有一种觉得他谁啊那种感觉。他就是你啊。好，我们刚才能看到的是静普，静普你真的很有才华哎，真的。静普你单身吗？介绍你的同事给我没问题，我的妈妈。很棒，所以静普，你像你这么有才华的女生，那么有才华的男生，你喜欢什么样的女生呢？像我姑妈一样。那我知道了。好，这我们可以先把它擦掉。所以当天我们到现场，其实看到非常多种的鸟类，然后有拍摄，然后再来就是我刚才野餐嘛。对。我们好像少了一个人，对不对？就是我了。就是你了。你当天到现场，先跟大家提示一下，我怕你待会就是站太久啊，不然我直接来给大家看好不好？哦，好，你准备好了是不是？对，我准备好了。哎，为什么第一张是这个？这是从前面几张拿来的吧？我觉得这根本分明就是要我先踩上去嘛。是大家已经可以开始猜来猜看，我当天在干嘛？这个菜刀有鬼。大家好，我们来第二。慢一点。好，慢一点。你在爬树吗？可是我觉得我好像没在树旁边呢。那你在树上面哦？当然不是啊，这是应该是我的手臂吧？手臂。对啊。我看一下有没有网友开始猜了。有人说爬树，这么快哦？对啊，爬树错。先踩上去吧。好哦，又要踩稳了。有网友回答一个非常有创意的答案，他说曼森在砍竹子。这哪有竹子啊？拜托。再次提醒我们的网友们，请大家的答案是要合理还有合法的哦。这里面没竹子，我们可以下一张了吗？有人说闲晃，好像也有道理耶。但是当天曼森在那边进行的活动不是闲晃。我可以再给一点提示吗？好，再给一点提示。是一个运动，这样好不好？爬树。运动。那应该就是爬树吧。有人说森林浴，小婉真的很想要看曼森继续站在健康步道上哎。不过它也算森林浴的一种，因为旁边都是树啊，很多芬多精啊，不是吗？好，那所以这样应该也算吧？我觉得不算。好吧，那我拜托，我们再看下一张好不好 ？Ryan 说拍树，不是，种树也不是，打球，大安森林公园有球场可以打球啊。对啊，而且还有儿童游乐园区，我们刚才有看到嘛。那你是吗？当然不是。不是，好，继续再。有人说打太极、漫步，你到底有没有给大家看关键的？好了，这个，我们来看一下，你看一下这是什么跑道？有没有很怀念那个国小的时候？有没有红土跑道？会在红土跑道上面干嘛呢？跳绳。
我会在草地上面跳绳就好了，不会跑到红土跑道上面跳，会滑倒。有人说挖沙啦，挖沙，他那边真的有沙坑下一张我们好，下一张。哦，天哪！天哪，关键了，关键了，拜托给我一点支持好不好？你的腿好细哦。有练过的。这有修过吧？没有好不好？这真的我的腿，我现在可以，不要了。看一下，看一下。大家应该猜得出来。有人说打棒球都已经腿出来了，还打棒球。珊珊生气了。再是什么？再是什么？这个屁股，不是，那不是屁股，那是屁股，这是我的正面，这是我的正面。我到底在干嘛？这个姿势，叶子说觉得再站一下。我已经流汗了。有人说跑垒，跑垒，跟跑有关，跟跑有关哦。这网友不错哦。为什么要放这一张啊？这张是干嘛？打羽毛球。这张是什么？这张是什么？来看一下。这是一棵树。旁边还有封锁线。好了，我们来看下一张。大家很想要整曼森。我们这边有红土跑道，跟刚才一样。在跑道上面会干嘛？很简单啊，猜一下嘛。就滑垒啊，跑垒啊。好了，也是。对呀。天啊，好胖哦！为什么？这个网友真的非常有创意。这张我可以拜大树公。天啊，真的会流汗啊！拜托，赶快猜一下。好，这曼森的脸刚已过，又是一棵树。好，又是一棵树。有人说快走。好啦，其实我发现有网友已经回答到正确答案了。正确答案是，我觉得你自己公布好了啦。我就是在慢跑。慢跑。对啊。大安森林公园其实有专门给那个想要慢跑朋友那种跑道，对不对？对啊，它有一圈跑道，大概2.3公里左右，所以其实我觉得跑一圈一天的运动量也差不多够了啦，每天去运动一下。你要拿到前面一点让大家看一下。为什么会那么胖？我明明就没有那么胖。天啊，好糟糕哦。为什么没帮我修一下？静普为什么没帮我修一下？你觉得很棒吗？好吧。你觉得你很瘦，不用修。好啦。好可爱哦！你怎么跑起步来？这么的有喜感吗？对，很有喜感。我们来让大家看一下静普的。好，我们现在三位的这个当天在大安森林公园所做的活动，都分享给大家。那我们其实今天的直播，刚才有参与我们活动的网友们都有机会可以得到我们的奖品。我们今天有什么奖品？有什么奖品？我先让大家看一下好了。这个，这个是什么熊？这个叫做熊赞呐。欧熊，而且熊赞也退休了吧？对，熊赞退休，他是欧熊，他是欧熊。好热哦，那个欧熊，这个是个手机架。那如果今天有回复我们，虽然你答错也没有关系，但是也谢谢大家的参与，谢谢，我们就有机会可以抽中这个熊赞的欧熊，不要再熊赞了，手机架。好，这个是送给大家。好。然后我们刚才其实有一段 VCR 也要让大家一起来欣赏当天曼森跑步的影子。好，那我们请看 VCR。我们来到公园里面啊，除了散步以外，公园里面有很多设施我们可以去玩玩的，像是我们等一下看到的这个。哇！天哪，面目狰狞！为什么会有这个东西？来，你看，流汗了。天哪，天哪，好痛！你要讲什么话都对我讲。天哪！没有办法，真的没有办法讲话。所以你就是所谓的身体不好。超痛的。嗨，大家好，我是曼森。知道我在干嘛吗？我在大安森林公园跑步。那在这边跑步呢，我觉得是一个蛮不错的选择哦。推荐大家，如果平常没有什么时间去郊外走走的话，在这个都市的市中心啊，居然有一个这样可以让你运动又跑步的地方，可以过来试试看。好了，现在好像有演唱会呢，我要去占位置了，拜拜。刚才看到是曼森要去占位置，但是离19号好像还有几天，你是跑去哪里？我想先去那边露营占位置嘛，不然当天真的就没位置了。对，每次都很热门，不是吗？我记得有一年真的是全场爆满呢，连也不是有一年，每一年不是都这样吗？对，每一年真的都爆满。是啊。对，主持人真的太美。
他的姑妈很美。真的，所以希望大家当天5月19号下午3点半，记得一定要来我们大安森林公园，我们原声在线演唱会。同时有没有看到这里这些奖品也会在当天送给大家，只要有来就有机会可以抽奖。是。然后我们今天要送给大家是这个欧熊，不是熊仔。对，下面有很多网友开始跟我说欧熊，对，谢谢大家的提醒，是欧熊。是欧熊。哎，静普，最后也请静普，有没有什么话想对大家说？静普，今天静普好像喉咙不太舒服。对啊。好啦，其实应该有人发现了。我去主持所以大安森林公园当天会有直播，所以我们会在舞台上看到静普。天哪！你是在舞台上吗？不是，不是。你是在哪里？你是在哪里？后台。后台。所以我们会有小型直播，就对。对，我们当天也会有直播，而且是后台直播，让大家看看大明星们在后台都在做什么事情。哇，好期待哦！想要看到静普的话，所以真的静普现在。应该哇塞，也离有点久哎。他现在应该在那边扎营，是先帮我们守住舞台。所以我们5月19号星期六下午3点半，在大安森林公园的露天音乐台，千万不要跑错，是露天音乐台，赶快去占一个好位置，欣赏我们当天的表演，还有机会呢可以抽中这些大奖。要来要快哦！很多人都说大安森林公园，很多人都很想要这些礼物，是。可是也有人问说，那个麦克风啊要怎么使用？你要不要先现场先试音给大家看看？麦克风啊？对啊。这其实还蛮好玩的，因为它用蓝牙就可以连线了，然后呢，它还可以有声音好，我们就在曼森的这个歌声当中跟大家说声再会喽。哎天哪！好，那我是33，我是曼森，他是静普。我们下周3下午3点见了，拜拜。从此能摆平的，要不要一起唱？泪崩了，爱是不会为谁倒退1秒的，心懵了，再美的全假的。我不会唱，来回。分割，剩下2个失去灵魂的空壳，真的爱不会为谁倒退1秒。